陆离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你叫我出来有什么事儿吗？我本来不想这么仓促的，但是我等不及了。你到底想要说什么？我爱你。 之前是我太迟钝了，没有早点发现自己的心意，以至于造成了那么多误会。我现在知道了，我保证不会再让你受到一点点伤害，我一辈子对你好。 真的不是为了补偿我，不是勉强，也不是补偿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爱情就像是今天的太阳雨一样，让人始料未及，无处躲避。陆离，回到我身边吧。 之前都是我不好，让你受委屈了，特别是我那晚喝醉酒之后发生的事情，我真是个混蛋。这些，你都记起来了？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呀？我早告诉你。 对不起，我不能答应你。没关系，是我太心急了。你不用这么着急回答我，你都等了我这么多年了，现在换我等你。从此不再有